再厉害的咳嗽，记住一个土方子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医董医生。这个方子虽然我已经分享过2次，但看着还有那么多朋友被咳嗽长期折磨，我心里也五味杂陈，决定今天再发一次。希望我的科普视频能帮到大家，哪怕只有1个人点赞，我也觉得这份努力没有白费。像这种久咳不停的情况，就像《伤寒论》里说的寒饮服肺，中医讲寒则温之，意思就是要用温药来驱散寒邪，调理肺气。可以准备5片生姜、5克大枣，再加上1小把带须的葱白，一起煮水喝，坚持喝上3天，能温肺散寒、化痰止咳。如果你愿意教我这个中医朋友，不妨给我点个关注。